我们提过，睡觉打呼非常重要的一个关键就是嘴巴张开来，所以呢，要避免睡觉打呼呢，第一个要做到的就是晚上睡觉的时候呢，嘴巴要闭起来，用鼻子呼吸，等于一整晚上都要嘴巴闭起来，用鼻子呼吸。那当你还没有办法确定你晚上睡觉是不是确实把嘴巴闭起来，用鼻子呼吸的时候呢，你可以先用一个胶布把嘴巴贴起来，强迫呢你用鼻子呼吸。那这个贴的胶布呢，种类其实很多，但是呢，基本上有3点要特别注意。第一个就是这个胶布贴上去呢，要能够维持到第二天早上你起来的时候。如果这个胶布贴上去呢，过了10-20分钟，或者是半个钟头、1个钟头就会脱落的话，那你晚上睡觉睡到一半的时候，很可能还是会把嘴巴张开来，用嘴巴呼吸。那第二个呢，就是第二天早上当你起来要把胶布撕掉的时候呢，这个胶布的粘性不能够太强，强到呢你撕下来会痛，甚至会皮破血流。那如果会这样子的话，大概就没什么人想要用这个胶布。第3个呢，这个胶布的材质必须是要低过敏，就是你用了2-3天，它不会引起皮肤过敏。那参考市面上很多的相关的胶布之后呢，我觉得品质还没有达到我所要求的一个地步，所以呢，我们特别呢精心的研发一款专门在睡觉的时候呢贴上嘴巴，强迫嘴巴闭上，用鼻子呼吸的一个舒眠胶布。那这个舒眠胶布呢，这个一张有4小片，那这个包装呢，一包呢有8张，等于是可以用1个月。那使用这个舒眠闭嘴胶布的时候呢，这个方法很简单，但是呢也很重要，一定要用对方法，那这个胶布才能够发挥它的一个效果。那我们在贴闭嘴胶布的时候呢，第一个要做到的就是嘴巴要用力深抿。所谓的深抿呢，就是把上下嘴唇往内到口腔里面，要超过牙齿。就是当你做深抿的时候呢，上下牙齿可以咬住你的嘴唇，像这个样子。那另外有一个是浅浅的抿嘴，浅抿的时候呢，嘴唇是在牙齿的外面，所以我们要做的是深抿的动作，就是嘴唇要能够进到牙齿的里面。那我们可以把这个闭嘴胶布呢，先撕下1张，然后呢做深抿的动作，然后贴上去，由上往下贴。贴的时候呢，上面胶布的上面是在嘴唇跟鼻孔中间偏上一点点，从中间往下贴，要先做深抿的动作。所以你贴上去之后呢，嘴巴可以先稍微动一动看看胶布会不会跑掉，如果不会跑掉，那你嘴巴就可以放松，不用说一直保持用力深抿的动作，嘴巴轻轻的放松。那第二天早上起来，把这个轻轻撕掉，这样就可以了。那这个胶布要用多久呢？基本上没有一个确定的时间，它取决于第一个，你有没有养成闭嘴呼吸的习惯；第二个呢，你的嘴唇的力量够不够。如果这2个都有做到的话呢，你就不再需要这个胶布来协助你晚上闭上嘴巴。如果这2点没有办法做好的话呢，你可能就必须要继续的使用这个舒眠闭嘴胶布呢，来协助你晚上把嘴巴闭上，用鼻子呼吸。好，今天就到这边。